前柏林埃乐团长巴列夏领袖港乐的音乐会，将古典音乐时期的精致优雅发挥得淋漓尽致，继2005年在大会堂和2007年分别在香港和上海的演出，他今次将会带领港乐演绎莫扎特最后一首交响曲朱比特和舒曼唯一一首的小提琴协奏曲